调好好事联播网的 App 闹钟，让我陈世安天天叫你起床。一大早来听听我的新歌，让心情 refresh 一下。我是陈世安，睁开双眼，手脚伸展一下，侧身再起床，对心脏比较好哦。每次想到早餐就有起床的动力，快点想想今天早餐要吃些什么吧。早安，我是陈世安。亲爱的偏执狂，别再执着于你温暖的被窝了 ，Wake up，我是陈世安。